永平阿大屋，很出名的。现在带你们来这家永平阿大屋吃我们的早午餐。炸鱼饼，小大哥的鱼饼还是鱼板？鱼饼，鱼饼。这个是鹅蛋，是鱼浆做的，里面还有一点鱼肉。这个就是鹅蛋，里面是鱼浆。永平最出名的哦，刚才那个是干炒福州面，这个是福州面，是的，带一点汤汁。这个是永平的卤面，福州卤面哦，这个要配上黑醋吃的 good。 他们这里的面都是手工制作的哦，不是外面买的哦，自己制作的哦，超好吃的，加这个醋，黑醋，哇，好吃啊！搅拌一下就能吃了哦。安姐要回新加坡了，拜拜，抱抱一下。拜拜。OK， 拜拜，菲哦，哈哈，阿姨哈哈，哦，哈哈，哦。好的。Bye bye Fion, I will miss you, see you. Bye. 姐夫，姐夫 thank you 啊，拜拜。拜，我送老公回来。各位，我们现在来到巴都巴汉了。现在我们在这个金陵的。要吃这个烤面包，它真正出名的是这个哦，这个来我们进去看看。它是一个饼家饼店，有卖各式各样的饼店哦，看到吗？哇，还有蛋挞，还有一些小蛋糕，面包，有好多特别的，还保留这种传统的咖啡店，还有椰浆饭，欧达，它的位置是这样子，很久没有看到这种椅子了。从这里拿盘子和夹子，然后就在这里选你要的蛋糕之类，选完的过后呢，就在这里柜台这里还钱。我们叫了四种甜点，看这个好像蜜蜂窝这样的，特不特别？看这个是里面是苹果的，这个奶油的，还有这个不懂叫什么的，哈尼，那边写是蜂蜜的，你们看看，它一层层的，里面好像有蜜蜂窝这样的，好像蜜蜂窝这样的，我尝尝看好不好吃了，各位。很难吃哦。看，一个洞一个洞的。嗯。很重的椰味，椰香味。看这个茶杯，想到我的婆婆，这种古老传统的小茶杯，还是一样有带住这种。那个不用紧了，那个不用紧了，切去撕，撕个这个。叫的这个红茶冰，北欧冰。现在我试试看这个，他说这个是蜂蜜的。跟这个有点像，但是这个有一个洞一个洞，这个没有，这个是秘密的，很绵密的。这个好吃，试试看。这个是，嗯，
这个很绵密哦，它比较湿润。有吃到蜜糖的味道吗？我形容不出来它的味道，形容一下它的味道。Buttery 啊 ，Buttery 啊、哦，很 Buttery， 很奶油的感觉。对，是真的有奶油，可是我没有吃到什么蜂蜜的味道，可能就是带一点甜呐、啊。我来吃吃看这个，他说这个是苹果派。嗯，它的皮哦，其实不会硬哎，一咬下去就松松碎碎的。嗯，里面的那个苹果酱，我感觉到，我这么感觉到很像黄梨饼的那个里面那个一样的，一样的酱，一样的等于不错哦，一样的等于一样的方式去做的。这间店我个人非常推荐过来哦，因为它有很多种选择，很多种饼类。然后环境也很舒适，好像去了婆婆家一样。它整个环境呢，让我的感觉是很复古哦，仿佛好像回到我的婆婆家这样。你看它的屋顶，你看它的风扇，都是有那种，还有它的地砖，都是很复古的感觉，非常舒适。还有这个米粉米香，剩最后一包了，应该是超好吃的，剩最后一包了。是米粉，它还有红豆冰哦，各位，它还有红豆冰。马来西亚的八度空间的主持人有来过哦，各位。的对面，一定要来哦！1985年开始到现在哦，各位，就在这个 Pacific 里面 ，Pacific Market 的外面，有卖东西吃哦，各位，看，关东煮。还有马来面炸鸡，4.5块一片啊。还有甜点哦，各位看甜点，蛋糕 cheese tart， 还有面包，你看，哇、wow.你们看 Sushi Mikai， Sushi Mikai， 我们看看有什么寿司，我女儿最爱哦，我女儿最喜欢的哦，她现在有一点不开心啊，她最喜欢的，她没有一个盒子给我装啊，就装在纸袋，拿好你的纸袋，拿好纸袋，装。我女儿喜欢这个鸡蛋寿司。OK， 我买了5个。好，去还钱。各位，他们的饭团好美哦，你们看，饭团好可爱哦。还有马吉。小丑哦，各位，好可爱哦，好可爱哦，萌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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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萌
OK。Hi, Mr. Clown. She want a sword. Yeah. Hi. Wow. Nice one. Yeah, Momo. Nice one. Yeah. So you have a sword.Thank you very much. Bye bye. Thank you. Yeah, 拿到一个一把剑了，哦，咻咻咻咻咻。我们现在来到这个 Bring It Coffee， 这里吃晚餐，还在这个 Pacific Mall 里面哦。进去吃晚餐。就坐这里。水来咯，这个是 honey lemon ice， 这个是 honey lemon 烧的。然后我这杯比较特别，我这杯是可可薄荷 coco mint bomb。我们的食物来了，这个是我妈妈点的 rojak。就是用虾膏来拌豆腐啊、菜啊、黄瓜啊、油条啊，用虾酱来拌的哦，很香。妈妈的肉酱，然后我这盘是鸡肉汉堡，这个鸡肉是用烤的，还有薯条 ，salad。这个是我女儿的面汤。有鸡蛋、鸡肉丸，还有面。看看这个豆腐，哇，满满的料和酱，已经看不到豆腐了，豆腐在里面哦。很特别的豆腐，那我来吃吃看这个豆腐是什么味道哦。好彩椒。放就快放，它有泰式酱的味道。过快烧快酱。这个黑黑的酱是什么？没有拍照片，没有跟讲。辣椒，它是辣椒，辣的。是看这个汉堡，好大份，各位看到没有？试试看，嗯，滴汁出来了，好吃，哦，满满的素菜跟肉汁，哇！我们吃了81.3，还 OK， 因为分量还蛮多的，其实吃完了。